10个主播9个倒是我2个不死鸟，现在真的是太难了，还在坚守初心的主播寥寥无几。那就再互换一次金箱子吧，敬我们的初香石。挑战双人互换金箱子，5图赚100万。精致 AKM 中近距离还可以远程就不行了，中规中矩吧。直接给他来上一套精致小配件，这样我不说100分买，我们肯定赚100万。带好子弹药品话，不多说，直接开始。然后仍然是每日回馈粉丝好吧，这次终于不再忘本了，你们还会支持我吗？开局直接给我复活在了挑战极限1号位，没事，稳得很，直接开始互换，看看乐某给我们带了什么好果子。钢铁阵线的 M24，不是这跟烧火棍有什么区别呀？居然还是金色的，智能瞄具和加长弹夹的磁条，但它仍然是烧火棍。OK， 现在等倒计时结束，直接挑战极限。打不着，天王老子来了也打不着，哈哈哈，一下没中，笑死我了。也是直接来到了辐射区，好吧，这把烧火棍清走都费劲，这爆率可真有他的，哈哈哈，看我不折腾死你！你妈开局就有大金条的吃了好吧？你妈听到你吃上比扒了我还难受啊！又一个镜头确实挺不错的，得吃了。我们没开几个箱子就来人了，乐某跳下去直接打到一个，我们也用烧火棍帮忙补2下。这时楼顶又传来了脚步，我们又只能赶紧往上拉。最后我们2个靠着自身的压迫感把他给逼到了1楼。中意，你赶紧上，你帮我扛伤害，我直接打他。没事，不用客气，我到后面帮你架枪。你妈害得我差点嘎了，你这不是没事吗？不是你吃这么快干什么？理所应当，不必多言。你妈！中意，赶紧上，他就在那个箱子后面。好的，那我直接不演了，看我直接补头。不是你别光顾着舔呀，赶紧来救我呀！太香了，得吃了，兄弟们。不是你吃完才给我扶起来有什么用？又什么都没给我剩下，太可恶了。现在没人来了，多开几个箱子。不是中意，你不要过来呀！放心吧，兄弟，理所应当，无需多言。你妈！乐某，我们楼顶现在有人，你的大钢筋能不能落下来借我用用？当然可以了，不过你要记得还给我晚上料和表妹用。好的，看我操作。直接又得吃了好吧，兄弟们！狡猾的乐某还想抢我的大红狗子，根本不给机会。再来把辐射剩下的箱子开了，给各位看看爆率。中意，都到最后一个环节了，那我的大钢筋什么时候还我？不是兄弟，你说什么？我好像没长耳朵。再见了兄弟，最后也是小赚230W，好吧？你妈还我钢筋！